GX460呢，这个后座去掉之后，地方大了很多，但是呢，它现在下面就是有线，而且呢，它这些固定的安装孔可能会进来，水啊，导致它受潮等等，所以说要想一个办法把它整个要保护起来。现在的计划呢，就是给它安一块这个板，然后上边再铺个地毯，所以这要分几个步骤了。一个是可以用原厂的这个螺钉，对吧？把不用的螺钉给它拧回去，把这个孔堵住，或者是在里边打上一些这个 silicon 这胶，或者是贴一个这种铝的那种带胶的这种铝的那种胶带给它封上也行。所以今天就是要完成这个 project， 看怎么做。首先呢，得先把这块板的形状量好，因为这个板呢，前边这儿直的这是规则的，两边是规则的，但是到后边这个形状是拐了弯了。这个拐了弯了也得这个板要把这个异形裁出来，才能做得很漂亮，而且呢不会有缝隙。所以呢，第一件事就是得先做一个模板，然后用来锯这个漆合板。首先咱这做这个模板，可以用一个纸板呢，用这个胶带先固定一下啊，固定一下。现在关键的问题就是这里边这个位置，看怎么把它画上线，然后剪出合适的形状来。有那种专门的工具，你往上一推，它这个很多层这种板板，它就根据这个形状把那个 contour 这个拓扑线，对吧，就描出来了。Amazon 上就有卖的，也不贵，但是我现在手头上没有，所以说只能土法上马了。只要小心点拿剪刀剪，还是可以也剪出比较完美的这个曲线来了。我这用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用这个直角的尺子，然后呢，用这个铅笔固定在这儿好了，对吧？用这边作为那个trace 的 contour 的，那么下边画的这个线，基本上就差不多。这一块模板锯好之后，往上一放，感觉就是这样子了。看上去很不错，就是前后左右都还是非常的这个合适的，配合的比较好。垫子放上的话，可以看到看这个深度，首先深度增加了很多，看这儿这个整个这么多。然后这个后边的空间大概有6寸左右的样子，所以说储物空间的角度是增加了非常多，而且卸了座位之后出去开了一圈之后，感觉它的这个加速度性能都提高了，所以我还是很满意的。这是个很不错的这个改进。反正后边的座位也没用，去掉100磅之后，这个车跑的这个整个感觉轻快了很多。板子怎么固定在这上面呢？研究了半天，还是决定就是利用它，原厂的那些螺母的孔，就是原来固定座位的那些位置，利用，这样就不需要任何的改动。这样呢，就需要把它垫高一些，所以说做了4个这个1寸的这个木条把它垫起来，这样前面呢。就是用它原来固定的这个椅子的那4个螺母，然后做了一个铁的这个 bracket， 这样的木板直接固定在这上边。那后边呢，就是因为有了这木头，那就直接螺丝钉固定在这个木头上就行了。但是在这之前呢，还需要把这些
孔，用胶带或者是 silicon， 就是硅胶，对吧？把它封住，这样不会透水。这样的话，整个工程就比较简单了。剪这个地毯是个比较简单的事情，只需要把用这个板当做模板，然后往地毯上一放，把这个边儿留一些就行了。每一个边儿留上一点点，一剪，这样到时候翻折上来，就是说这样整个就全部包住了。找个边儿给你翻一下，看，就到时候这个边儿这样翻过来，在侧面固定住，然后那一边是这个正面。这样的话就是整个就是除了底面没有包裹，其他的面全部包裹了，这样就看上去就没有瑕疵。好，最后终于装好了，看起来还是很满意，总的来讲不错。看我是先把这个木板固定了之后，在表面又铺的这一层地毯。这样的话呢，表面就是全部是光滑的，看不见螺钉。如果回头总结的话，看哪里有不满意的地方的话，或者是说要改进的地方的话，最主要的就是看前面这座位下面看那2个缝隙了没？实际上那儿应该当时地毯留长一点，多留个15公分，这样它自动就翻折上来，也不需要固定。这样的话，它就直接自己就把这个那个缝挡住了，这样它不会说小东西都掉到那个座位底下去。这是当时没有考虑到的地方。另外呢，看这个侧面我是为了省事，利用了它原厂的这个侧板。实际上如果根据它的形状自己裁一块板，然后也铺上这样的地毯，这个放到上面的话，可能看起来更整齐，而且不需要这个根据它的形状锯出它这个就是它打架的这个槽。所以这个当时还不如就是直接自己做一块板了。当然下边也可能我这2个侧板我可以重新做一下，但是目前就这样了，不准备再做上了。如果过一段时间它用起来不方便或者特别不满意，那再做了。另外就是看我在4个角都安装了这个地润，就是这种固定的扣。这样的话，拉东西的时候可以用它来作为这个铆定的点，可以来作为固定。特别是我装这个冰箱啊，或者什么大件需要固定的话，可以用它拉住。4个角，每个角有一个，看这个角也有一个。总的来讲是去掉座位之后还是非常满意的。一个是空间大了非常多，你看两面的侧面那个底下的那个线，那就是原来这个地板的位置，而且它是这样斜着升上去的。现在深度增加了很多，而且后面呢增加了至少有6英寸，这样从拉东西的角度，它这个储藏空间大了很多，这样出去玩你能多拉不少东西。另外呢，得到的好处是去掉了这100磅的座位之后，这个车开起来感觉这个汽车的这个提速好了很多，刹车也感觉有改进。总的来讲，车变得轻便了，觉着，这个就是驾驶感受还是比较明显的，所以这是这个added benefit。总的来讲，这个 project 这样就做完了，而且还是很满意的。我是把这个整个的过程记录下来，一个是自己到时候把这个车如果恢复到原状的时候可以参考，一个是共享给大家，看谁需要做类似的这种工程的话，也可以参考一下。一个是吸收我的这些经验和教训。OK， 那就这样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。